主料：芥菜500克，猪肉100克，火腿肠3根。辅料：油25克，盐一汤匙，大葱一小段，姜2片，老抽5毫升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葱姜切好，猪肉切成丝，买的腌制好的芥菜丝，打开后要用清水多洗几遍，去除点咸味。火腿切斜片，锅中放油，爆香葱姜，下肉丝断生后放盐老抽，肉炒到六成熟时放芥菜丝，待芥菜变软后加入火腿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烹饪技巧：由于芥菜和火腿都是咸的，只在肉里放些盐就可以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